黑色休旅车钻进小巷，远警紧追在后。这时，前方一名妇人挡住车辆，远警左右包抄上前抓人。停车！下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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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远警用力破窗，驾驶知道这下插翅难飞，只好乖乖配合。装吧，装吧。时间往回推，原来休旅车被盯上是因为出停车场右转没打方向灯，车身摇摇晃晃，远警示意驾驶靠边停，却没想到驾驶拒检加速逃逸，两名远警火速追了上去。事发地就在北市长安东路一段13号凌晨1点多，驾驶逃窜过程还惊险撞到一名妇人，才终于停了下来。逮捕过程中发现失信男子全身散发酒味，违纪表明拒绝接受酒测。据了解，警方向检调申请强制抽血，酒测值高达0.49，当下还无照驾驶，讯后依妨碍公务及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记者姚立强、李宗泽台北报道。